因为古代人他非常重视这个顺时施政哈、啊，就是强调天人合一，所以当季节转换的时候，人们会举行就是迎气的仪式，比如说在《礼记·乐令》当中就有提到，就立春的时候，天子他要带着三公九卿这些官员们到东郊去迎春，那到立冬的时候呢，也是要到北郊去迎冬，就是说这些季节啊，它在我们古人的这个观念当中，它是和方位联系在一起的，就是春在东方，然后夏在南方，秋在西方，冬在北方啊，而且它们也有不同的颜色，青、红、白、黑，冬天的色彩就是黑。啊，所以人们会是在这个季节上北方，就北郊去迎冬，然后祭祀黑帝和这个玄冥。在就是迎冬的仪式举行完之后，这个王他回来之后，他要对那些就是为国捐躯的那些将士的后代有一个抚恤，就是表示到了这样的一个季节哈，一个关怀吧。到了这个东汉的时候呢，这个迎冬的仪式举行，那么在比如说这个《后汉书》当中就是有明文的记载的。那么在这个时候呢，大家要穿上黑色的衣服，因为冬的色彩是黑，同时就是那些用的这个车架呀，也都是用黑色啊，就是它就是要保持这样的这个一致。立冬在我们传统社会也是会有假期的，比如说唐宋的时候都会有一天的假期啊，那人们在这一天就可以做一些习俗的活动，因为冬就是中，也就是万物收藏，也就是到了这个时候气温下降，那人们也开始休养生息了。有一些仪式啊，比如说在唐朝的时候会给这个皇帝进千重袜啊，就是多重的袜子是厚了嘛，因为天气比较寒冷了。那么还有像这个北魏的时候，魏文帝有让大臣在这个立冬的时候去着一种暖帽。立冬前几天，那么像《东京梦华录》当中他就记载，就说人们就开始运一些蔬菜，然后进行个收藏，或者是来腌制，就是为过冬做准备。在明朝的一本书当中有记载，就是人们会在立冬日的时候沐浴，那他要用比如说菊花加上金银花，还有一些其他的花草，就是煎制成这个热汤啊，来进行沐浴，那么名字叫扫戒，其实也是一种保健卫生的习俗。